美国波士顿的警方15号证实呢，正在进行马拉松比赛的波士顿当天下午呢发生了3起爆炸，现在已经造成2人死亡，另外有上百人受伤。最新情况马上来有请同传居祥先生来介绍一下最新的一个情况。主持人好，导播好，我们现在在画面上正看到的呢，正是美国马萨诸塞州的州长帕特里克。那么他现在正在做这个新闻发布会。那么一会儿的话呢，这个镜头还会转向特别的 FBI 探员这个迪洛瑞，还有这个警察署的署长戴维斯。那么根据他现在所做的这个简报呢，表明，那么现在呢，爆炸共造成了2名的确认死亡，已经造成了100多名的伤亡。那么关于伤亡的具体情况，现在还不得以确认。那么现在呢，在整个的马萨诸塞州，包括在联邦政府的层面以及 FBI 的层面的话呢，现在都全面的开始了介入。